这里介绍一个小生平的免费下载音效，怎么操作呢？这里有好多个分类，我们就自己选一个。比如说我选兵器啊，龙、魔兽、怪物，然后呢，我想龙、魔兽、怪物，这边呢有风魔人的攻击，我喜欢听听看。风魔人，好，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就按 DL 叫 Download， 然后就会进到这个画面，怎么办呢？按右键，有 Link 人心达。好，这个 MP3 了没有？就存好了，我已经存好了，就不存了。好，这是音效。另外一个是文字转语音，这个是文字转语音。我们回到刚刚的小生平，譬如说，我把龙、怪兽、龙、魔兽、怪物 Ctrl+C 选取起来，然后在这个文字转语里面把它贴上去 ，Ctrl+V 贴上去。好，然后这个地方 English 不是，我是中文，所以要点一下，拉到最下面，再回头一下，这里就有 Mandarin Chinese， 有很多的不同的人在发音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种发音，因为有些破音字它念不准，你要换一下人物 ，OK？ 好，我选择 Beaming 这个，然后就按 Convert 叫做转换。OK， 转换好了，它转成 MP3， 听听看。龙魔兽怪物，龙魔兽怪物。好，它讲龙魔兽怪物，你喜欢就把它 download 下载，一样也是 MP3 的，就存档起来就好了，这样可以了吗？好，这两网站你可以多多利用。另外，音乐的网站就不多介绍了，你要自己想办法或者请教你的老师哦。OK。